亲爱所有网友，大家好！欢迎大家继续收看到咱好评第二生寿4年哈。咱注意来看，咱顶一集的咱就讲到这寿量的，每一个生寿拢一定有5轮，哦，一定有5轮，哦。咱顶一集讲寿量，咱今仔日咧，咱要来讲到这个寿蛇有多5轮。寿蛇的人有一年、丁一年、乙一年、辛一年、癸一年生的。哦，一轮无相款，哦，毋是寿蛇的同轮，哦，因为毋是寿蛇的同人，迄字就会使用的。哦，咱讲嘅以五行来讲，如果你是寿蛇的人，你的4命内底有一粒金，哦，有一粒金，哦，你来看，如果你是乙一年生的，多金来对无？啊，伫下底哩，我讲你的脚骨一定出问题；中哩，我讲你的肝脏一定出问题。哦，如果伫这个中哩，我讲你无某用；伫下底哩，我讲你无财库，哦，无财库，哦。啊，如果咧，也是这个丁一年生的咧，啊，南方就惊丁火，你来看火来吸金，安就袂用力啦，哦，安就袂用力啦，哦。如果也是火，就会用力嘿，火就比旺，哦，啊，抓个上火，个火个比旺，哦，安就会用力啦，吼。如果是乙一年生的咧，中央无比土，哦，中央无比土，哦，啊，你属金的人，你中里人有一粒金，你来看土来生金，就为你家己只为别人来咧付出，拢是咧为别人付出。啊，如果你的4命内底面有一粒火，你来看哦，火来生土，别人就来为咱付出啦，哦，安就有钱啦嘿。如果你是辛一年生的，西方加生金。这属金哦，你用一粒金哩，咱讲金啊，叫金啊，去做迄个烧磨就适当，哦，对烧磨就适当，你的呼吸道、你的肺部，哦，就较容易出问题，哦，嘛比较无某炎，哦，无某炎无红，哦，啊，如果还是用拍火，你的4命内底面一粒火，你看火过来吸金啊，安就袂用哩啦。你看这两轮，丁一年、乙一年，用这粒火会使。哦，乙一年交辛一年，用这粒火就袂用哩啦。用金就袂用哩啦。用金就袂用哩啦。但是你啊，乙一年来讲是用火就是较付出的啦。所以你要用这字爱慎重吼。咱要再来讲呢，这个癸一年生的啦，癸一年北方论癸水，如果你用金咧，你的4命内底面有一粒金，你来看哦，金来生水。别人就来为咱付出啦，安就可以啊！你看，用这个金的人，乙一年就用，癸一年就用哩啦，癸一年就用哩啦。但是这拍火就袂用哩咯，水来激火，就水来激火。如果你的4命内底一粒木，你看水来生木，就比较为别人较付出，就为别人较付出。啊，咱只用这个金咧，伊个金来生水，别人就为咱付出。某人有，事业有，贵人有，财库有，用这个木咧比较付出，比较付出吼。但是这水用金会用哩，如果你的4命内底面一粒土，你来看土吸水，土就吸水啊。所以你的4命内底面有这粒土就袂用哩，有这土就袂用哩。所以咱对待这个4命，咱要真慎重。如果咱要改名的时候，咱要来小报好名，咱要真慎重。有以前咧，咱这公司行号，公司行号，你若要开公司，要开店面，嘛爱足慎重的，嘛爱真慎重，就亲像讲，咱这个职场，咱有一个人客，伊本身受过。伊本身受过，伊的公司名搭号了什么？无线企业社，伊受过哦。你看，咱讲过，咱讲的这数学学，咱讲过什么字袂使用的这只狗，你嘛是只狗。啊，咱的俗语咧，金龟无肯雷相迎，这就是弱害。到交龟啊，最后家肯不能机会股票。
结果这间公司做袂起来，做甲足辛苦的，做到就要收起来。哦，再来请咱这4名来做一个改善了后，即摆做了真好，吼，即摆这做了真好。所以咱要号这个名，尤其咱这公司名，咱咧足慎重的，吼，要号名啦，要改名拢爱真慎重，吼。而且，咱这集咱讲到秀才，咱后一集来讲到这个秀尾有倒五轮，吼，有倒五轮，吼，而且叫咱大家幸福快乐。